好，我们现在把排气管拿下来，然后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护盖拆下来。我们先从这边开始，这边是8号的螺丝。这边生锈卡齿太严重了，生锈卡齿，然后断掉了，好险这2只没事。然后接下来1、2、3个10号，我们把它拆掉。然后再来呢，这边3个螺丝我们也是把它拆掉，也是10号。我把这个拆下来之后，发现呢，这个也断了。正常应该长这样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补好洞的排气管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用这个砂纸把它磨一磨之后喷漆。近看的话，像这边都凹凸不平，这边被磨过的地方它就变得比较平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它整只拿去洗一洗，然后晾干。让大家看一下我们洗完排气管大概长这样。那这个口我们就让它朝下，不要让水流到排气管里面。好，这就是我们晒干之后的样子。那我们现在要喷漆，那个洞我都先用东西把它堵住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就是把它找一个比较不影响别人的地方，来给它喷漆。第一层我们把它喷薄薄的就好了，没有完全均匀没关系。我们等一下要喷第2次、第3次。好，我们放了1个小时之后，我们来喷第2次。然后这些配件我们也要喷漆一下。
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完工的样子。